好，我是 Basie。 你们最近有没有上来 Q Me 看看我呢？然后呢，我今天就是来这边拍那个我们啦啦队的宣传照哦。然后我每个礼拜二都有在最大档，你们可以来看我，就是希望你们可以多多来看我的作品，然后来 Q Me 关心我。拜拜。